来去恒春，哪行哪写诗。作者苏彦德，录音苏彦德。2023年7月7日早时8点30分出发。这2日的目的地是屏东县恒春镇。有人讲恒春三宝是金门、羊葱、落山风。虽往以前定定来恒春，毋过无特别做记录。即摆是利用休热的拜一、拜二，较袂塞车，才来一逝深度的旅游。这2天拢总去10个所在，每一站拢用一首诗甲伊记录起来，请大家做伙来欣赏。第一站恒春古城。东门往东是广州，高挑悬悬哪大树；西门美食的城墙，哪像店子的姑娘。南门威严在镇守，恒春对外的目睭。北门平静真清幽，暗时观星守月娘。第2站嘉漏水。嘉乐水原名嘉漏水，奇形怪石一大堆，山海景致有够水，透早日头显光辉。第3站龙盘公园，公园草坪风在动，欢喜气氛无地藏。白色婚纱有新人，准备迎接入洞房。第4站风吹沙，太平洋边26线，山海公路7段外，日头热度压袂花，过山看海风吹沙。第5站鹅銮鼻，国境之南鹅銮鼻，灯塔悬悬真标致。保护渔民去掠鱼，再造风华的印记。第6站猫鼻头，猫形怪石真迷人，山海景色无地藏，情人散步真轻松，编写美丽青春梦。第7站关山日落，夕阳落海有气氛。日头温度真温顺，爱情道路要平顺，追求日落爱温存。第8站后壁湖渔港，黄昏夕阳来相送，情人欢喜来出旁，坐船逍遥真轻松，游湖心情心放空。第9站台电南部电视馆。今生有缘坐伫遮，观看3D 的电影，馆内有我的脚跡，生命歌诗我来写。第10站尊芳石，黄昏美景报你知，人头怪石等你来，观看日头沉落海，欣赏夕阳的光彩。